教育部对111学年开始呢，甲这本土语教学日日去各中、高中布定课程，但是这教育机关人员时数超过，真侪学校到单也是找无适合的台语老师。愿意来兼本土语的在职老师，因也讲，目前校内环境也是读册考试为重，要安怎结合学科和台语，增加学生囡仔接触到台语的机会呢？来看咱的专题报道。 大家讲早，我来啊！我今日有过水无？日前，高部囡仔开嘴讲台语，教职人员孙丽晶昨才连续上7节本土语课。是有啦，啊，伊有学会学。老师上的课真趣味，学了真侪课本以外的知识。 学生是真介意，不过老师带头真重。有时啊会拄着甲老师代课一个，得要30节安尼，无较济，无定定有，啊，搁有时啊拄着的安尼。捌一困头，一个人负责全校600个学生囡仔的本土语课，而且一教就是1年。教职人员甲代理教师超重点的状况，比咱想的要搁较严重。福城国小伫咧高雄的市区，算是中型的小学啊。全校25班无专任的本土语教师，闽南语就是靠3位教职人员去教。 也那国中、高中对111学年开始，本土语日日布定课程，嘛互现有的人力加无法。刚知影因10块，剩的唔知影，伊就是甲人做伙，就会当去算出来。2年前，才拄通过闽南语 B2 认证的数学老师张浩胜，专工用台语教数学，就是希望升学为中的环境嘛有保持生存的空间。 演变化这个部分，迄是不止啊严重，而且佫一寡同学伊国小这6档伊是毋捌学过台语的，一礼拜干那1节，可能咱要做这个补救的部分有淡薄仔困难。高雄国中国中1700位学生，就算全校11位在家老师，拢已经有 B2 认证，拢来兼教本土语，人力才勉强算有够。我观察这个高雄市。 阁有足侪校其实无即个师资啦吼，当然有的校长就会要求讲阮无要上课，我就需要这种人所以也希望老师会当去考，有的老师就感觉讲我互校长逼的是互行政安尼逼讲我来考吼。人力无够，那看这几年报考教育部闽南语认证，要有 B2 通过的人数拢创新高，不过真正投入本土语教学的在家老师却无有期的多。慢慢出生率更低嘛，这些老师呢具备了多一个。 能够教本土语，他的就不会有什么后顾之忧。加修闽南语做第2专长的在家老师，南部比中北部要搁较侪。像高师大3年来已经培训超过180位，不过本土语的政策受了伤过采光，教学品质要有教师人力的总观点，要需要教育部赶紧应用。记者阿明金罗维做高雄采访报道。